着笑，是不想猛烈讲话，又怕没有了。现在，跟大家都一起来。
கை கொட்டு நடப்போம், ஒன்றாக நாம் என்று முன் செல்லுவோம். நம்ம பண்ணுவது இன்று நாளை சொல்லிக்கு பாரு மல்லிஷ போல யாரு.我是小眼睛炳云，刚才也听到了林宥嘉的《谁不想》。现在我 off mic 想问他炳云，炳云你吃什么？你吃啲咩？好像我想一下，然后就要开麦了。世间生活难回答嘅问题，我系爱嘅分，系今晚要食点啊？系我想到了，因为呢，之前前几天我去主持那个梅文家的那个勾选二哥 Mac Lai 啊主演电影，我们一起疯狂的，对那些年我们一起疯狂的是的这个首映礼啦，然后记者会啊等等的，我当然的很饿，然后几个小时之后超累，然后跟我一起工作的同事说，哎，我带你去吃宵夜，我发现晚上吃一个热热的这个拿坡粥白粥，然后配什么宫保这个甜鸡，然后配上那个甜鸡，虽然有些是甜啦，还甜鸡，甜鸡啊，然后呢还有这个苦瓜哦，它是那个soft egg 邯郸苦瓜，嗨，可是它不是，它切着很薄，它就拿去炸，就好像在吃零食一样，有点脆口的。对，那个苦瓜真的是，那是我第一次吃到类似这样的口感的苦瓜，而且完全不像苦瓜。有时候呢，我有遇过一些炒得不好的啦，邯郸苦瓜啦，你食落去咧，有少少嗰阵涩味，涩味涩的。就是很奇怪的味道的，如果煮不好啦，可能那个因为苦瓜是苦的嘛，还有我觉得它切的那个大小块的那个厚度啊，要刚刚好，否则你可能吃到每一片都像脆脆的那种感觉。所以你今天的重点是要介绍这个苦瓜多过介绍粥。对啊，就是粥可以叫这几样菜，然后一起吃，啊、然后晚上那时候暖一下胃，哇，超舒服的。对，而且呢，嗱，你食粥呢，因为粥都系比较清淡啲嘅，你再配一个比较 heavy 啲。咸蛋喎、哦，系啊，还有这个冬瓜片仲系炒，仲系炸过噶喎、哦。那么也再叫了一个这个白斩鸡，哇、哦，好吃！而且听说我吃的那一家哦、是我们家那个天后啊，梁静茹很爱去吃的。真的？真的，因为我跟那个同事去，他很常带艺人的嘛。在哪里哦？在 KL。KL 很靠近那个 TRX 好像是。OK，、你以后会带我们去吗？你先煮你的有机菜给我吃先。我自己吃到都。喂，我还没有吃过吗？OK， 你食啲乜嘢？如果你中意食苦瓜嘅朋友咧，咁啊同你讲，嗱，你可能有 idea， 今晚咧就揾苦瓜食。如果你唔食嘅话咧，就真系食粥啦。系乜嘢都救你唔到噶啦，食粥或者食田鸡，我又唔食田鸡嘅。啊，真的啊，宫保田鸡好好食。因为我翻懵被田鸡追过，我就不敢吃啊，真的很大只。你上辈子一定是得罪过田鸡，眼睛很红了。哇吧，哇吧，很想笑哎。你食啲咩？爱像是一场秀。